旷野和干旱的地方必然欢喜，沙漠也要快乐，又像玫瑰开花，比开花繁盛，乐上加乐，而且欢呼。黎巴嫩的荣耀加上加密与沙伦的华美都赐给他，人必看见耶和华的荣耀，我们神的荣美。你们要使软弱的手坚强，无力的膝坚固，对胆怯的人说，你们要刚强，不要惧怕。看哪、啊、你们的神必来报仇，必来施行极大的报应，他必来拯救你们。那时瞎子的眼必睁开，聋子的耳必打开，那时瘸子必跳跃如鹿，哑巴的舌头必能歌唱。在旷野必有水发出，在沙漠必有河水涌流。发光的沙要变为水池，干渴的地要变为泉源。在野狗躺卧之处必有青草、芦苇和蒲草，在那里必有一条大道，称为圣路，污秽人不得经过，只许赎民行走。走路的人即使愚昧，也不至于迷失方向。在那里必没有狮子，猛兽也不登这路，在那里都遇不见，只有赎民在那里行走。并且耶和华救赎的民必归回，歌唱来到西安，永远的喜乐必归到他们的头上，他们必得着欢喜快乐，忧愁叹息尽都逃避。